不要以感伤的眼光去看过去，因为过去再也不会回来了。最聪明的办法就是好好对付你的现在，因为现在正掌握在你的手里。你要以堂堂正正的气概去迎接如梦如幻的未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安逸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部治愈又感人的奇幻爱情电影《为爱所困》。托伊最近遇到一件神奇的事情，他被困在了时间循环里，无论做什么都会回到12月31日的早晨。从开始的欣喜到现在的疲惫，他已经数不清已经是第几次循环了，只能去寻找新鲜的事物，将自己之前不敢做的事情都做了一遍。在新年的舞会上倒计时的时候裸奔，挑衅治安和警察，挑战当地最有名的黑市拳王。这种新鲜感没有持续多久，他连父亲和妹妹早上要说的话都背得滚瓜烂熟，熟练地接住妹妹丢过来的笔，还有从父亲手中不小心掉落的被子。他觉得十分枯燥，盼望着赶紧从循环里走出来。他将这件事情告诉好友，自己这几天的经历就好像一场游戏，兜兜转转总是会回到原点，做完各种事情又会回到12月31日的早上，谁都不记得他说过的话，做过的事。好友觉得不可思议，以为他的脑子出现了问题。如果是真的，或许是程序错误的原因，就像游戏一样出现了故障，要重启才能恢复正常。于是他开始寻找重启的方式，他灵机一动，下一秒就冲到马路中间，一个黑色的轿车将他撞倒，司机是一个和他年龄相仿的女孩。女孩一脸焦急地跑了过来查看他的伤势，很快又镇定地告诉他，没事的，明天你就会恢复如初。于是他又回到了原点，此刻才明白女孩那句话的意思，原来女孩也跟他一样陷入循环。现在的他只想做一件事情，那就是找到女孩，一起寻找摆脱循环的办法，即使无法摆脱，至少也能多一个同伴。他凭着模糊的记忆画出女孩的肖像，来到被女孩撞的地方，开始打听女孩的下落。最后在一个巷子里看到了女孩的车，随后就听到一阵争吵声，女孩正在和一个老太太争夺一只小狗。最后事实证明的确是女孩认错了，看女孩没认出自己，托伊便说起车祸的事情，还说出自己也是陷入时间循环的人。而女孩听后只是一瞬间的诧异，随后便接着寻找自己丢失的小狗。她不知道女孩寻找小狗有什么意义，毕竟再过一天小狗还是一样会走丢，如果每次的循环都在找狗中度过得有多无聊。她做了自我介绍，也知道了女孩的名字唯一。她渴望和唯一成为朋友，因为世界上只有唯一跟她时间同步，但唯一却不以为然，也并不想和托伊有过多牵扯。最后在托伊的死缠烂打下，还是留了自己的电话号码。托伊回到家已经快到零点，他正想给唯一发消息，可没来得及，又回到31日早上。幸好他还记得唯一的号码，便约唯一在一个咖啡厅见面，但他等了很久都没有见到唯一。他没有放弃，后来的几天每天都去等。第四天的时候，唯一突然出现了。其实唯一每天都来，只是没有出现，想看看托伊能坚持多久。没想到他这么有耐心，在这段时间的循环里，唯一做的事情除了看书还是看书，天文、物理，总之什么都看，因为看书是他唯一的爱好。托伊觉得很无聊，既然陷入了循环，就应该多尝试一些之前没有做过的事情。唯一听后带他去了附近的银行，然后将卡里的钱全部都取了出来。在他还没搞清楚是怎么回事的时候，钱袋子就被塞到了自己的手中，于是他被当成抢劫犯当场射杀，也算是体验到了另一种死法。认识唯一短短2天的时间，他已经死了2次了，用他的话说，的确是体验到了之前没体验过的。车上他还在抱怨，唯一又开始给他带来新的体验了。飙车很刺激，但是这种命不在自己手里的感觉真不好受。刺激过后又回到原点，唯一觉得很无趣，对这样的生活没有任何期待。
不久前的脱衣也这样觉得，但现在他想清楚了。虽然他们现在处在众人皆睡我独醒的状态，但是他们能看到更多别人看不到的美好。生活没有期待，他们就去寻找期待。此刻的他们应该珍惜这些比别人多出来的时间，这样生活也算是有了奔头。唯一也被脱衣的乐观所感染，那之后他们每天几乎形影不离，寻找发生在身边的美好事物，即使淋了雨也不会不开心，因为雨后的彩虹真的很美。唯一想让脱衣看看自己认为最美好的东西，于是带脱衣来到天文艺术馆，看了所有的星座，还不忘讲解。脱衣被唯一的笑容迷住了，竟然第一次发现原来唯一是如此的漂亮。他们还去看了模拟的星空和银河，很可惜看到一半机器故障被迫结束。唯一不是第一次来，当然知道意外会发生，但还是很难受。脱衣察觉到了他的情绪，回去的路上路过一个公园，很多老年人在那里跳舞，脱衣便邀请一个奶奶共舞逗她开心，方法很奏效，因为她笑了。最后在奶奶的撮合下两人共舞，第一次离得那么近，气氛瞬间暧昧起来。后来两人去了拳击馆，从未打败过拳王的脱衣这次也一样被虐得很惨。唯一见状装作晕倒，转移了拳王的注意力，也帮脱衣战胜了拳王。脱衣带唯一去做了很多之前没做过的事情，也给唯一的生活带来了很多乐趣。有时候做点疯狂的事情其实也挺不错的。马上又到新年倒计时时钟敲响的时候，脱衣提议用自己身上有的东西送给对方做新年礼物。唯一身上只有一个头绳，而脱衣送给他的是一个手表，那是脱衣母亲去世后留给脱衣唯一的东西。有人说人死后会变成一颗星星，在天上凝望着自己爱的人，但这种结论无人能证实，无非是人们为了安慰自己编织的谎言罢了。经过这段时间的相处，脱衣发现自己喜欢上了唯一，总是会不由自主地想起唯一，还偷偷画了唯一的肖像。虽然唯一脾气古怪，但也可爱迷人，他觉得唯一肯定也有点喜欢自己，又害怕唯一已经心有所属，跟他走得近只是因为他们有共同遭遇的关系。他不知道应该怎么办，表白还是继续单恋，又或者直接放弃。妹妹嘲笑他胆小鬼，女孩都有自己在乎的喜欢的东西，只要弄清楚这一点就一定是能取得芳心。脱衣有了答案，果然妹妹有时候还是挺有用的。他拉着好友帮忙，将两人在一起经历的所有都画在一面墙上。唯一很感动也很喜欢，但最大的感受就是觉得可惜，因为零点过后这些话都会消失。脱衣安慰他，至少可以成为美好的回忆。脱衣还为唯一准备了星空，如此浪漫的环境下他觉得应该做些什么。唯一也察觉到他的心思，情不自禁地想要迎合。准时响起的手机铃声打断了他们，唯一瞬间清醒过来，他们不应该这样。接完电话的唯一再次离开，脱衣很失落，有种被抛弃的感觉。回到家里，父亲叫住他，想跟他聊一聊以后的打算。父亲想让他找一份稳定的工作，不能再这样浑浑噩噩下去了。心情不好的他将负面情绪都发泄给了父亲，说父亲是最没有资格跟他谈未来的人。辞掉了做了20多年的工作，开了一家所谓的咖啡店，生意一塌糊涂。父亲无措，不知道如何反驳。回到房间又被妹妹吹萨克斯的声音吵得心烦，冲妹妹的房间才发现妹妹正哭得伤心，演出搞砸了，没办法进入理想的大学。她安慰道，公立去不了就去私立。妹妹却担心昂贵的学费会给父亲带来负担，她听后气不打一处来，埋怨父亲辞掉了之前的工作，要不然现在不会这么辛苦。妹妹告诉她，父亲是被开除的。她愣在原地，这件事她从来没听说过。妹妹觉得好笑，你从来不关心家里的事，你只在乎你自己。那晚她一夜未眠，看着妹妹社交平台上发布的关于一家人生活的动态，
才发现自己错过了那么多和家人相处的时刻，也从未把心思花在家人身上，跟父亲的交流和陪伴都没有妹妹多。再一次循环之后，他决定改变这一切，鼓励妹妹好好比赛，为其加油打气，帮父亲整理摔碎的杯子。当父亲将烤糊的面包端上来时，他也没有埋怨，而是毫不犹豫地吃掉，虽然真的很难吃。父亲和妹妹都很疑惑，觉得他简直像换了一个人，但一家人一起吃烤糊的面包的场面真的很温馨。托伊去参加了妹妹乐队的演出，在妹妹紧张出错的时候，拿出了提前准备好的牌子，让妹妹有了继续表演的勇气和信心。虽然中途有一点小插曲，但整个演出还是很成功的。晚上一家人一起吃饭庆祝，妹妹对她的鼓励表示感谢，她也由衷地感到开心。她舍不得打破这温馨的场面，在倒计时的最后一秒抱住了父亲和妹妹。下一秒一切又回到了原点，她太想从循环中逃离出来，只是尝试了很多办法都没用。好友带他去找了一个物理学的专家威特，威特曾经在美国航天局工作，或许能为他找到逃离的办法。威特讲了一堆乱七八糟他听不懂的东西，他不想听这些，只想知道如何走出循环。威特总结出一点，那就是跑赢时间。他想到了时差，或许换个国家，他们的时间就会变动，这样他找到了循环世界的漏洞，从而找到出口。于是他约唯一见面，向唯一表明了心意，想带着唯一一起逃离。他们坐上了去往日本的飞机，期待着明天就能走出循环。但就在飞机即将起飞的时候，唯一逃走了，只给托伊留下一条道歉信息。托伊没有因此而退缩，因为他知道这可能是唯一走出循环的办法。可结果却让他失望透顶，再次醒来时他又回来了。当他再次听到威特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的时候，实在没有忍住，一拳打了上去，自己也付出了左手骨折的代价。去医院打石膏的时候，意外碰到了唯一，也终于知道了唯一不想走出循环的原因，因为唯一的母亲生病了，已经住院很长一段时间。在新年的前一天，也就是12月31日的晚上，咽下了最后一口气。唯一只是想和母亲多一些相处的时间。这些天，唯一陪着母亲，想起对托伊做的事，心里很难受。母亲察觉到他的不对劲，问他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他告诉母亲，最近遇到了一个男孩，向他表明了心意。他也不否认对男孩有好感，但还是自私地伤害了男孩的心，所以觉得很愧疚，也很难过。母亲安慰他，痛苦和难过也是一种成长。我的时间不多了，但你的人生还很长，应该按照自己觉得正确的方式去生活。我就算离开这个世界，也会一直看着你，陪着你，只要你安心的生活就行了。唯一也意识到，或许死亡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，但失去一个人也同样可怕。他总是逃避，不想面对，也在不知不觉间迷失自我。即便害怕，也总要面对。他不能一直生活在循环里。他找到了脱离循环的办法，来到托伊的家里，说自己已经改变了主意，希望托伊可以跟他一起尝试一下。当然，就算托伊还在生气，不想跟他一起，他也能够理解。毕竟他之前的所作所为的确很过分。托伊不敢相信幸福来得这么突然，刚刚还在因为被抛弃而伤心，此刻又像什么也没发生过一样，生怕唯一会反悔，迫不及待地跟了上去。唯一认为他们循环这些天所做的事情就好像在通关，只有通了关，下一关才会开始。作为第四维度的地图，可能存在一定的意义和联系。他们必须找到所有美好时刻发生的时间和地点，然后一个个去见证，就能找到循环的漏洞。于是他们开始通过回忆去标记，将地图挂在天花板上，用绳子和珠子模拟时间和空间，用手电筒照射，将影子投在墙上，就得到了第四维度结论，也找到了一个缺口。缺失的时间是晚上11点，地点在医院。唯一瞬间想到了母亲，
他回想起循环开始的前一天，他在新年即将来到的夜晚接到了医院的电话，看到快要咽下最后一口气的母亲，他向神明许愿，只要让母亲活下去，他做什么都愿意。或许是他的诚心感动了上天，次日醒来的时候真的回到了31日的早上。他没想到将脱衣也牵扯进来，困在循环里。他之前一直不明白为什么和他一起困住的人是脱衣，直到确定了自己的心意才明白，上天是为了让他们相遇。他带脱衣去见母亲，母亲在最后清醒的时候跟他告了别，让他好好生活。如果走出循环，明天会发生什么呢？答案一定是不知道。他们能做的只有过好眼下的生活。在期待中，他们在山顶听着广场的倒计时，终于看到了新年的烟花，成功走出了循环。脱衣在无限时间循环，然后就遇到了同样无限循环的唯一。两人在寻找逃离时间循环的过程中，不断尝试各种各样的生活方式，也在和彼此的相处中体会到了家人的关心，并且最终领悟了生活的真谛。这种奇幻的剧情不会存在于现实，却让人有了很多对现实的思考。总会有些人对时间总是认识偏颇，有时某些事今天要做却推到明天，于是明天又推到后天，如此类推，最后不了了之。我们没办法像电影里的男女主一样拥有重来的机会，弥补遗憾的机会，能做的也只有用心去感受，去珍惜眼前的一切，爱我们所拥有的人和物。时间的河总是无声无息的流淌，只有珍惜才能留下美好的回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一定要继续关注安逸，接下来还有更多精彩的故事等着你们。